那有什么？有什么？人家功吃坏的功夫，其实全世界的成功人都会跟你讲这些话。他讲的话绝对不是本业的话，而是共通的话，共通的话。那之前我也提供给一个非常我认为非常棒的一个成功方程式啊，很多企业都想要成功，不容易。那他不会论企业的那个经营，那个本科的专业领域不会。他理出来是一个有这个的一个因式也好，这个企业就成功了，所以我才会在之前提供给各位叫成功方程式。我不知道各位你能不能把成功方程式写出来？不知道。这个是关键的，这个不知道的话，可能我们的美乐家的一些的交集啊，你可以跟美乐家交集，可以，各位可以。我说那个意见美乐家，恭喜你，你已经找到对的平台，这是一个天大的一个关键。但是对的平台能不能做出所谓成功的一个成绩，那是你的问题了。那是你的问题。那这个问题，我在跟台湾一起成长到现在已经20年了，快20年。刚刚德武讲，快20年。20年只有9月20之后，9月20听好，9月20之后，你我的美乐家事业，我们是没有关系的。你跟美乐家事业一定要不要有关系，你自己决定啊。那你跟我是没关系的。我是宣布说，我9月20之后。我跟在座各位不管是团队的个人，我们是没有关系的啊。因为美乐家事业我走到9月20就结束了。那至于9月20之后有没有关系，一切看9月20的多少人。那我心里面已经有谱了哈。我在台中曾经讲说，9月20未来有500个人，但是我不敢期待500个人。我刚刚期待1层到2层，从1层可能是50个人，2层就是100个人，2层。那我如果有1层到2层跟我有关系的话，我们会继续走另外一阶段的美乐家事业的发展，另外一个阶段的美乐家发展。因为我给美乐家台湾已经20年了，我认为该给的都给了。该给的都给了啊，这大概是跟各位。那这一次的一个会前会啊，请各位来这提早几次，因为我认为9月20、21这2天虽然有2天时间，全部由我来做一些运作的一些，但是我认为不够，因为你马上要去接收9月20、21的不够，所以我才会提早有一些关键的东西。包括他的思维、他的观念会给你们，你才在那个当下20、21的当下去怎样去觉悟它，去扭转它，去改变它。那结论就是9月20、21的话，结论因为我还没有办，我就知道结论了。结论是我要给与会人什么？与会人什么？这是第一，他在美乐家这条路的话，心一定会很安心。第二，他走这条路对于他的一个未来，不管是他要进阶问，不管他要再成长多少，一定有信心，一定有信心。我希望给的是这么一个很单纯的安心信心。那但是呢，我认为此时此刻的台湾是最关键的东西，最关键的东西。那台湾已经走了快20年，那我们的20年的那个准备的纪念单已经怎样？已经出来了，各位拿到了吗？有人有拿到，有人没拿到哈，就准备欢庆台湾的20年。当然，我也一起会对当初20年前选择了这么一家真的很棒的一家，也改变我人生、改变我家族的一个机会。那我当然也是一起跟他欢庆他的20周年。但是未来呢？过去已经过去了。每个人都要去面对什么？未来，容不容易？你要今天是几月？8月几号？从这一刻开始，这个未来，你对未来想问各位了，
就如同那个成功方程式那个东西嘛，对未来，成功方程式的第一个是什么？热忱。对，你对未来。这个东西是成就企业里面最关键的东西的。它的方程式第一个就是热忱，有没有？乘以方法乘以什么？时间等于成功。看起来没什么，但是这是几千家成功企业里面理出来的最关键的一个。那你要懂，你要去理解，你自己要开公司来讲，其实你要把这个方程式当成是你的。那同样在美乐事业里面，我发觉这个方程式也可以放在美乐家的身上，啊，美乐家的身上，你要迈向成功，你才会成功。但额外的话，我还是要提醒各位嘛，全世界的企业家都会告诉你，成功，你就今天的一个形象。成功有一个东西是得是接受的。这时候我跟当时我在18年前见到一个年轻人，他个人的条件表面上都非常的棒。我说很多人都有一些优点，身上是有一些优点，我同意。但是呢，你身上你要成功，你身上不能有一个叫致命的缺点，一项就是死掉致命。其中致命的缺点就是不守时，听吗？你说你要有多成功，我一定会咬你。每个企业家会看你一定会咬你。你身上纵使有很多的不守时，是一个致命的一个缺点，有几个致命哦！只要看到这个，你身上不管是学历多高、能力多强，通通都没有用，通通都没有用。难道美乐家守时对你来讲是本来就是怎样？这是应该的。对，但是在你身上，你行了吗？很奇怪，若讲10点，就是安尼，人袂甲一定要10点以后才到，敢若10点进前到，去用骗你安尼。这奇怪，这奇怪。就好像人家越来越成功了，已经讲一日之计在于晨，人家企业家说晨不够了，一日之计的话在于昨。你说你的临睡以前就把整天、明天整天的什么都已经规划，让你很充满的期待，他都知道。他们提供一来，刚刚忙，需要中到啊，有中到啊，很容易。自己的那个才是关键的，所以说美乐家成就美乐家的功夫是在美乐家之外的功夫哦。这个功夫就是你自己，那你自己愿不愿意去修正啊、修为啊、改变啊？或许你没有碰到美乐家之前，不值得改也好，很难改也好，或者说改没用也好，或许。但是如果你今天碰到美乐家，美乐家的这样的一个价值，我认为说太伟大，所以你看不懂，而且伟大到你都不愿意为了要成就美乐家有所怎样，有所改变。我真的是服了你，我真的服了你。因为我不知道为什么会产生，你才会改变。我不知道。然后死到黄河到这样，真是很难。有的人就是说不让美乐家，这是美乐家之外的功夫就是很关这个改变。所以很多人就是还是一成不变，他碰到美乐家就要想要拥有美乐家。真的是这样，那改变对你是好不好？比如说守时好不好？好的东西奇怪啊，从小就没有养成，等到机会来的时候，机会不可能，也不要没人家这次的机会了，他该来换场，他没有机会
没人觉得这个机会是留给什么？讲了20年了啦，但一直没有看到放在身上，他没有感觉。他认为说，机会本来我就能够得到，他没有准备好，准备什么？我刚刚讲的守时那个是一个所谓的一个习惯性的养成呐，那不是说不容易。包括态度，全世界的人，卡内基都告诉你，成就一个事业的话，80%-90%是态度的问题，不是技巧、方法、能力的问题。同不同意？那你问你自己，碰到美乐家，你态度好吗？在座各位，你觉得你的态度好不好？好。对，给自己敢讲好的话，鼓掌，给自己鼓掌。你凭什么让美乐家成就？态度，就是态度。为什么不讲课的？是因为学习的最高的领域是学到人家应你一样，应给你的，没有什么应该的，没有什么应该的，听到？全世界你找不到应该的，找不到应该的，所以你要珍惜所有的一切，因为没有什么应该的啦，我上面像他应该要怎么样？同不同意啊？同意，对不对？是，对不对？魏老师应该要上课吗？对不对？这彼此大家相信，彼此大家能够珍惜啊！我愿意把我的经验，然后呢，因为我比较早做，我是能力比较强，我知道很多成功的意思，我看懂，我愿意帮总裁的忙，把这么好的一个福音福报给大家。结果台湾这段时间，从20年前到现在，因为感受我最深。我在这20年如果分一半的话，前10年，我个人在台湾的话比较有成就。成就不是我魏老师一直上面，我魏老师一直上面是应该的。这个成就来讲，我认为是我个人的成就，个人。但是我看到的成就是不是我，是我，因为我传递这个信息给他他拥有了之后，他的成就一个哇！我就看到这个成就。我个人因为那时候的话都不会问我自己收入多少，都很喜欢打电话问他说，比如他上资深的，我的伙伴上资深的，或者我关心的伙伴上资深，他这样执行的，就一问你了解了，你了解，你了解的话，我的安慰，比如说一个关心，比如像李先生，一来讲20万，25万、30万，那个比我领的都更大的多。我问你会不会这样？当然，第一个要自己爱贵你自己的小爱，贵你的，贵你给家里你的家的那个安定基金的贵你嘛。第二，你会在美乐家会散发出，以前来讲不会很难的，这是一个舞台的这个平台的威力对美乐家就会以助人很难的，是我一去我家无啦，你讲我家大家那个。要助人那种是一个意念呐，他要把它实现助人内心出去了。但是来到美乐家，你会不知不觉的因为它是磁场的关系，美乐家的环境的关系，那你有成之后，你想到助人，你应该会得到。但助人来讲，有这个心很棒，我看了，但是后来我常常跟很多执行讲。我相信每个人上执行都想要助人，但是有心不错，反正都会在美乐家里面产生一个，就是有心无力。助人来讲，不只要有心，也要有力量，你才能够帮上，容不容易？因为在美乐家，你的助人。你想到帮助伙伴来讲，最贵重的、最可贵的是什么？你知道吗？贵在哪里？我帮助我的伙伴，他要这个事业，我
引导他。最短贵的话，贵在哪里？你知道吗？你就是人家的贵人的，贵在他一辈子会感激你。引导这个人，不是教他，听好，不是教他，好，让这个人能够在美乐家这个事业的迈向成功。美乐家事业的成功一定有之道，这个道涵盖很多，包括正确的道路也可以，也就是走对路，一条美乐家这个事业的一个道路之道，这个走对路真的挑战了所有人想要在美乐家成功的所有的人，没有一个人不挑战，没有一个人不挑战。走对路，你看到美乐家来台湾，台湾是让美乐家里面大概是挑战最短的，大概是不到1年的时间就挑战成功了。但别的国家呢，一走错路，3、5年，甚至于很难翻身，甚至有一些国家永不翻身了。美乐家那么好的公司到那个国家去哦。就现在虽然是发展国外的话，有17、8个国家，真正能够把走对路就好了。那走对路一定有成绩单，那走错路呢？纵使它有短暂的成绩单，也会怎样？也会，像韩国，难道韩国人比我不聪明吗？难道韩国人比我不努力吗？你各知道韩国人个性有没有？那很可惜的，韩国人的前1波、2波、3波就一直在走错路，走错路3波之后，人家的韩国人因为韩国人就把美乐家当成什么？就是被人家很可惜，这么好的公司当然国际部也有总裁也很无奈，为什么我这么好的美乐家到这个国家去？应该总裁都有信心才会开这个国家嘛，对不对？应该有信心，但是呢，至于这个事业能不能在当地能不能做成，他是美乐家海外公司第一个做成的，当然让总裁有信心，好的路径开的一直开。但路径开来讲，应该没有一个国家赢过台湾的，同不同意？所以每次我们去国际大会，我们身为台湾人都就压力了因为总裁，因为事实也是我们的成绩单最大又最稳嘛，那个股。但是后面这7、8年，台湾这7、8年，那个离国际那个比对不对？你们记得的话就知道，尤其是最近这3年，尤其是最近在台湾来讲，这个是一定要面对，弄他那一年，他变逼机啊！身为台湾人，真的我看了真的很感受很深。为什么台湾是第一个让总裁惊讶让他一直在开公司海外？怎么会这样？所以同样大家拥有美乐家真的是很棒，但是你一定要把美乐家做成。那在美乐家这个很棒的一个平台，在美乐家这个平台里面，如果做成这个平台是，如果你选择的美乐家是这个平台是不错，当然一开始就恭喜各位。那这里如果你做成有成了有成了，棒不棒？有成到什么叫有成？比如说500的顾客，或1000的顾客，或2000的，以此类推，是不是越高越多？是不是？那最少有成要到多少？500。这个500，也是我对美乐家这是最肯定的一个机制或者是一个聘级也好，它最伟大。最伟大的原因是因为这个的聘级是人人怎样，人人可为，而且人人怎样可达，一定可达。
到500，至于500之上，你会到1000、2000、3000，看你相对的人数有没有到位了。好，有没有到？美乐家没有什么。美乐家我告诉各位哦，你一定要听，美乐家没有说到哪一个阶级一定会跑的，你要听懂吗？我人说总3总4的时，他们已经走来走去，香港风你走来走去，人未走来走去啊，你走来走去，你走来走去啊，是不是嘞？同不同意？同意。我告诉各位，美乐家不会的，当你会走来走去的盘的时候，一定有问题嘛，同不同意？那我问题，人都会中来中去，你哪讲哪个？你就告诉我哪个背景会中来中去？你告诉我，在座各位，不管是低级的，或 HD 的，或 ED 的，包括 CD 的，我都可以跟你对，我都可以对。你要在每天，你要破解一些你自己错误的、不知的或误解的美乐家。现在台湾就真的是很难，就是大家对美乐家哦。很少有一个人，因为我碰到台湾人哦，很少有一个人叫正确的美乐家。现在很少，就是这5、6年来，整个弄不一样，弄自己弄加入违约，因素弄一点，失败的因素、不成的因素一直越来越多，有没有？成功的因素就越来越少。所以已经少到，我认为今年就是一个临界点，在没有去做，那只能说随波逐流了，随波逐流。因为我9月20就是一个分水岭，分水岭是我不甘愿随波逐流，我不相信，我不甘愿。我为什么有这个心？因为我从6、7年前带了大陆的一个团队，不得了，尤其这5年。3年、2年，更验证了当初我去大陆的话，真的是，就是我碰到总经理，我讲总经理是大陆总经理哦，你知道大陆现在多大，你知道吗？我举一个例子，不用举一个例子了，全世界的美乐家，包括台湾、包括美国，加起来都没有大陆大。现在，我再讲一遍。你也知道，我们在3年前，我们说那个整个全世界加起来要破10亿美金，有没有？10亿美金大概是多少台币？300多啊！我跟各位讲，大陆今年会破500亿，一个国家就500亿，你就知道了。当然，大陆的崛起让总裁对未来的规划，我认为是一个助力。就好像他的母公司越强越大，好不好？他还有条件，还有能力一直研发什么更好的产品嘛，对不对？对不对？如果大家都冰清，那这样总裁的话好吗？好吗？不好嘛！我问你会不会担心呢？母公司，我最担心母公司哎。所以我一定要让大陆好，所以我很知道，我去大陆当然是为了我好，也是相对，但是我知道说大陆好，只要大陆好，母公司的话讲话会更好，就一定要把大陆弄成功，一定要大陆成功，因为让他总裁更有信心。就大陆成功与否，这也是我从7、8年前去大陆都一直讲这句话。我要跟你们大陆知道说你的成功与否关系到，因为台湾的成功顶多贡献与必贡啊，顶多贡献与必贡。讲现在50年、60年安尼尔，是不是？70年、80年、90年安尼尔，爽，是不是？啊，对母公司的一个方式有没有？好，80年、90年，但是不能贡献到70年就是到不，不是能够火霸业。是不是很棒？都要知道嘛，每个人的生产线跟生产力，就是那个研发力比如说生产线上，是不是关键？关键的。
很多产品为什么会一直走下去？是因为后面有支撑，就是有一群消费者在支撑，同不同意？所以现在大陆起来的话，不也心都安的，对不？人家这个企业哦，未来来讲不得了，因为大家一个大陆的话，涨波10倍，我给他持续讲毛病。今天啊，以前的550亿个。按来收，当然我们要不要收？当然不收啊！我们台湾要不要收？不要，但是我们要争气，同不同意？同不同意？对呀，台湾争气啊！面对未来，你希望这样吗？你想要这样吗？就这样而已。更好，更好，更好。所以有的人从你内心里面，要是自己也好，回答我也好，未来。有信心的，会更好的，想要看起来没关系，对自己好，对自己真的更好。所谓更好，是讲白一点哦，是各自为政哦。你这里而且跟我魏老师说，肯定就是没有关系哦。也就是说，这人家你怎么来走，我做我连做你的哦，我们没有交集哦，没有关系，听好，我们本来就是没有关系的，本来就是没有关系的。今天会有关系，这20年会有关系，是因为我们互相的一个认同，互相的共识啊，互相的那种才有关系嘛。刚刚讲的，我已经对台湾没有共识了，所以我没有关系的啊。在这个前提之下，如果大家都是。各自哦，比如大人做大人的啦，高雄各用的啦，嘉义做嘉义的啦，高雄各做一个团队，那个团队做团队的。如果假设这样的话，公司做公司的，对吧？没有一个叫共识。然后才产生我们一起怎样？那现在建立共识，前提是因为建立共识。如果是这样的话，对未来有信心的基础下，用黄英辉老师，家己我甲做人事业做人担哈。然后我家里对未来有信心，基础下应该有。共识他就不可以共识了啦。你说你可以没有，你一定有别人家嘛，但是不用我，我跟你没关系。再举手一下，我刚看这个。没有，我已经跟你讲，我跟你们没有关系呀、就是没有我根本就有信心的举手啊，还是应该有啦。魏老师那要定了，都要定了，听好，你举手的人，我要告诉你，我恭喜你，但是我要告诉你，你一定要很清楚。你的美乐家这一条路，真的你找到了吗？真的是正确吗？你要很清楚哦。你不清楚的话，虽然对我有信心，我同意，有信心当然是好事嘛，不是不好事。但是呢，如果你不知道美乐家成功之道，你的信心不见得会怎样，会完成你想要的东西了。同不同意？好，现在已经很清楚美乐家的发展之路、成功之道，请举手。到底美乐家怎么走？只有一个解方哦，不错。
写字，两个都是喜欢写字嘛，两个。其实今天这2个小时很关键，但最关键是，等一下我讲下去你就知道2020为什么很关键。为什么很关键？因为你2020没有的话，我真的帮不上忙。我老师没有办法帮助你，没有办法帮助你。但是有个东西可以帮助你，就是当我老师不管是以打巅峰或者秘密的一个天问，目前的发展，我可以让这2个团队，就像葛总讲的，就是大陆总经理讲的，发给你讲的。尤其上个月我去大陆跟他们座谈，他们说魏老师跟葛总说他都叫我老板，葛总都叫我老板，魏老板，大部分都是你的人。看一个总经理口中讲出这句话，我会凸显我个人的，因为我刚讲我的怎么样，不用你们来评估我，很容易。但是从这个来讲是延伸到为什么？包括台湾我占几成？各位告诉我占几成？台湾市场我占几成？95%以上。不知道啊？新娘多少？99啊？台湾呢？95%。大家都内心知道，但是没有一个人肯定，没有一个，只是这样哦。刚刚魏老总3线，刚刚东西魏老师跟我关联。今天没有，是你3线没有我的棘手。今天来的3线没有我的棘手，没有。永远没不管期待不期待了，因为每人家搞过了3天就超过期待了啦。你听不听懂啊？就是会追到我的棘，没有追到我的棘手一下。在座有没有魏老师的航线啊？没有，是我的航线的棘手就对了。没有，这个都是事实，同不同意？但是都不肯定，听懂？事实，大陆呢肯定 LP， 肯定的用大从公司开始合走。哇，魏老师，为了把出事。当然，我一直以后的话是说，我一定要把这一群人教好，要去民主嘛，是不是呢？卖讲自己干嘛在出代志，就是说在造成公司的麻烦。教育重不重要？重要。那公司要你的成绩单，更需要是你是对的成绩。如果你搞那个不对的成绩，让公司真的很麻烦。尤其是大陆前3年，真的是乱搞，还好，劣币没有妻子良币，最后良币起来的，总是把劣币怎样，一个妻子，到现在，劣币要在大陆成长发展很难。台湾我们怕，台湾人我们怕，劣币会不会在台湾怎样成长？你们会不会怕？有没有这几年有没有一些炒作来你那家有没有？一丁丁哦，我们有没有很紧张？对不对？你们都不会？我们紧张的，从一个总裁，去年我记得7月份，从一个总裁跟头家报告啊，我要求我人咧来给咱抢钱那样子。所以，我们一直要维护这个家业，一起跟维护。公司有没有责任来维护我们台湾公司？有没有？有啊，不然公司卖掉。
那钱呢，总裁都不用开庭开送了，下专要出去，下什么要给力，下的中医都没开送了，他应该要来维护我们台湾的什么的家园嘛？这个家园是大家共同要去维护的，要去维护的。那次我去大陆，我就很强调，我说我在大陆不准任何人在破坏中国美乐家，不管是公司派或是市场派，不管是公司派哦，你会觉得公司那会破坏自己的公司耶。大陆的情谊真的就是有，不管是卖凤梨，还有央照，现在我台湾会代表公司的，包括市场的，公照的，所有的第一批的执行总监，有没有干得到几件没有？闹几件破照执行哦，照我们情况就照来了，然后市场做不下去，然后就搞了一大堆，然后后来何董上任的话就得到把它开始，从南到北，从南就是广州开始，我两姐妹的，我不知道你知道。包括在东北的两兄弟的，你知道都不知道，没关系。现在大陆既然都不可能有什么，你如果要走歪路的话，做不对了，已经没有你们存在。所以你们去大陆，恭喜你，你一定要走什么？对的，已经没有让你疯狂了，那么你红在上面吨位啦，红上面那一定要走美乐家的事业的消费道路，而且正常的同不同意？这一个事业的发展模式，没去大陆哦，大陆拢甲台湾学的，然后大陆拢甲台湾学的，关键来了，甲台湾相都相关键。今天我一直不是凸显我，因为今天的答案就是最关键的是这个东西。你进来美乐家，你认不是我在美乐家有一个东西，8大特性里面是我个人对这个事业透过1-2年之后了解这个事业运作之后这理出来的一个结晶了，叫8大。8大，你认为这8大哪一个大是最关键？假设你认为，比如说你认为8大是哪一个8大最关键？安全是第几个？还有呢？第一是事业，你这很重要。还有呢？简单。你再讲一遍。简单是第几？我们就停止了，我们就不用。刚刚讲简单的几首，讲简单的几首。我想问，刚刚没有几首，我不能我全部问了，第一个特点认同的几首，这节省点。我要告诉你，重新出发的话，你再知道哦。其实我们一个人进来，你不要，你在带这个人，引这个人进来，同时也在带这个人成功，同不同意？同意。没错啊。最关键是，如果把这个人带成。最关键的，好，带一个人，引一个人，这个人会不会成功？决胜负的这个，结论我先把它写在这里。相信你都期待他进来，你敢看起来，都希望他成功嘛？没有一个人敢看起来不会成功，同不同意？所以你要把你学到的东西的经验法则改丁你来讲嘛，同不同意？要来讲有孩子不可以。
应该没有这种人嘛，对不对？那这种人应该不应该你去亲人家嘛，对不对？对不对？人生来都，那叫人生嘛，可能王一平这个家庭生的，有道理，大家听过有没有？应该是这样的，应该是这样。但是，所以这个是，当时我第一个特性就是美乐家。现在大陆就已经得到答案了，很多人想要解密。本来张世仁要比起来，想要解密，同样的大陆的做，那个是1月2日，同样的大陆的，应该想你和我好，我跟的是巅峰团队，同不同意？那时候秘密还没有起来的时候。现在秘密起来了，大家话语对嘛？那希望跟什么团队？同样的走哦，你转线的转国的走哦。哪个团队？护密啊！大家说我那巅峰以前是，你算一个算巅峰，一个算护密，你想你算带护密？那现在护密来就有2个团队啊。如果其中有一个叫 baby 团队，大家你算带团队？你慢慢想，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看起来好像是这个团队会让人他的有成的成功率比较大。没错。那为什么同样大家都会做美乐家，为什么他会成就会比较快，比较大？我讲为什么？我问你在台湾就好。台湾在你的发展美乐家了，台湾你的美乐事业，你哪一个记者跟我讲说，你发展台湾的美乐事业是简单的，有这种人请举手一下。认为简单的举手一下，台湾的。你认为简单？我问你质疑，你这2年发展到什么程度？你告诉我，你认为简单吗？但是呢，你做出来成这样简单吗？不好，那你就没有条件举手，听吗？同不同意？简单是我讲的，不是你讲的。你认同，但是你没有做到简单，听好，同不同意？刚刚有人举手，我简单化，你认为美乐事业发展简单？你能不能没有比较不认识嘛？看他写过了，你觉得美乐简单？你能不能告诉我？比如说，我给你2年时间，从现在今天开始给你2年，你认为你可以发展多少人？你的你哪里对吧？因为你要把你能够做得到的，像阿姆龙现在大家要画规就好像到底我要放上企业总监团，你告诉我能不能？魏老师，我每个月都平均都在2亿以上，2亿。你看到他2亿以上哦，带的2亿了哈，2亿。所以 B 对你来讲没有问题嘛？2B 如果2B的话，大家鼓掌一下哦，真的。你现在几B？我现在是总共个人啊，个人是30几 B 到几 B 啊？60 B 哦，再鼓掌一下。台湾有这种人吗？没有了。既然你是谁推荐的？这个哪国贤公哦，真的是刘美莲老师啊，刘美莲老师今天有来吗？他最近因为要上次开会，今天早上就来学要教血压高了。血压高哦。就为了昨天刚刚有跟会的开会。
他已经60B，听好哦。你现在什么病级？现在是总期哈，B7种。B7，你说你的D 有几个？D 现在3个。D 有3D 哈。那你要迈向 HD 的话，你要再补几 D， 你知道吗？我知道，至少2D 嘛，是最少的哈，25以上会。不是 B 的，我讲 B， 对不对？因为 B 我一定不会去再跟你谈 B 的嘛，因为你 B 已经有没有 B 啊？所以你要上 SD 的话，绝对不是 B 的问题嘛，是什么问题 ？B 的问题嘛。我再问一下，你这段时间你产生了3D， 你多久的时间产生3D？ 你从经营到现在多久？我原来是我的太太在经营，那我是退伍之后才来经营，那我退伍2年，那在这当中我产生2次，也就是2年。那你认为你的5D， 你设定什么时候会完成你的5D？在今年，那也不错啊！你看，你2年才这样，结果在今年剩下半年而已，你看你就可以产生多少2D 嘛，对不对？半年你要产生2D 嘛，好像你有5D 嘛，5D 这是一个个人的 B 跟 D 的条件，但是你也知道要上 SD， 这个个人的 D 要达标 ，B 的话，因为你 D 的话超标了嘛，对不对？但 D 还没标嘛，一定要达标，你才能够上 SD 嘛。对。好，那你知道个人5D之外，你还有一个 D 很重要，你知道吗？什么 D？ 就期待 D 嘛。那你知道期待 D 要多少才能够 SD 吗？期待 D 你知道吗？至少。那你不要讲，你知不知道？至少要22。好，22。那22减你的5嘛，你要达成5嘛，是同不同意？对。那也就是17嘛。同不同意？那5是什么？5是你自己的直接的，对不对？对。7是你的什么？间接嘛，什么？间接出来是7号。我要问的是，到现在为止，你的间接有几个？就直低的，目前间接有10个。几个？10个，10个 D 啊。目前间接有应该7个。7个加你3个就刚好你总低量10个嘛。10个到11个，有上下的。好，加7个好了，7个了。所以你现在总低有10个嘛？对。所以你面对未来，好，那你说你半年你自己要5D嘛，半年嘛，所以半年的话，你应该在最少2017年的1月要上什么？要上 SD 嘛？我不知道是不是你目标是不是？是的。你是什么时候？你看这个很准，你是什么？2011就今年年底过年前要上 SD 就对了。是的。好 SD， 所以你的挑战就是你自己的2D 嘛。对。2D 来讲，以我这样看的话应该你会成功嘛，2D。但是还有一个更大的挑战是，你还要再加什么？期待 D 嘛。你要从10D 哦，你这样是7D 哦，要达到几 D？15D， 所以你要加8D 哦，8D 是间接，同不同意？所以你要再加13D， 加你现在的10D 就23D， 同不同意？这是你未来的挑战嘛？你觉得这个挑战，这个2D 比较挑战，或者是这8D， 你现在认为，你觉得啦？你觉得2D 的往后半年你自己2D， 往后半年你只是再加几 D？ 8D， 你觉得哪个比较挑战？增加8D 的部分。增加8D 的部分。好，这个思维你们有没有听到？有这思维的，这是一个正确的思维，听到？什么意思？做每个加，第一个最简单叫做 V， 有没有？我们要去挑战我们的。第二个自己去 D， 有没有？有没有？再来就是间接 D 是最难的，同不同意？这是正确的思维。
如果你没有这个思维，听好啊，你没有这个思维，没有正确的思维，你就不可能成功了。讲白一点，你就有一个思维，因为这个制度上会扣你两个思维，一个是 B， 一个是 D， 同不同意？它会让你上 SD， 会扣你的，所以你有这个思维正常的。但是制度里面没有扣17个 D， 听好，听好，制度里面没有扣17个 D， 同不同意？是你要去认同它跟重视它。听好，但是有人呢，做美乐家上去，那17个 D 哦，就不会在意，也不努力在那里。你努力在哪里，你的成绩就长在哪里了。同不同意？你就知道为什么很多人理性碰撞，顶多几关心在直低点，直低以下来讲，那你刚才我看别看，听好，真的看到很多事情，这是一个系统，我快比起来，才是成功。我快比起来，同不同意？自己好美国。我推荐他直低，一个人要异常，一点要关心他3代，所以才会有我提供给你们的话，有下3代，有没有？市场下场，比如我关心直低，一起来直低，但是呢，质量不高，2条，第二个这里推荐的，我跟他一起要关心他直低，一个起来，2条不好，可能这个低，我推这个直低，这里接低，第二个推荐低，一推荐低。我们3个一起要关心他 ，OK。也就是说，你过去做美乐家5案例吗？从你的第一层 D 延伸到第2层 D， 延伸到第3层 D， 有这么的一个落实，这么一个案例话来讲哦，案例啊不讲 D 哦，就无赢，就无赢，无赢那哦，你要做啊，你就知道无赢那上面程度。不然经营，当你经营的时候，低的我可能调，低的我可能，但那是贵体，那是贵体哦。为什么会进入到9月25日会进到一个比较跟水里？其实在我20年前我都有讲，只是台湾没有听懂也好，没有在意也好，或是不信也好，大概是处在这里，处在这里。第一个，这个人是对的人，关键到他有没有这个极大的关键，因为有这个人，我会延伸到很多对的人哦。第二个，刚刚有人讲这个世界这种安全上有没有同意？这是蛮可能。第3，我要讲的是第3个。同样做美乐家，美乐家事业本身就有这个特性，叫做简单。听到，这个事业叫简单的，但是呢，真的服了很多人，把本来简单的做到不简单。你现在听懂吗？就好像同样打比方做美乐家，真的是我最近哦，因为你没有跟大陆去了解哦，大家都做美乐家，并没大陆市场比较大，好做。8566的车子挡到其他的8566一下8566，那就没有我们的啊，没有。本来事业特性本质就是简单的。但是为什么做到尤其是这5年啊，我真的没有很难找到一个人告诉我说美乐家简单的，很难找不出一个做美乐家的人把第3颗星，你现在听懂？那如果你去大陆做，不能改门，你北方做美乐家，你敢说美乐家简单吗？你觉得大陆会跟你怎么样？没错。那到底简单或不简单？各位回答我，这关键哦。如果你觉得不简单，要细问，
啊，你娶人一定未成功的，同不同意？我说不怕你啊！我跟你讲，我过起来，你过起来，就每个人在带实力、带到信心都一样。那最恐怖的，同不同意啊？你们给我答案说，你到底是简单不简单？这是目前美乐家事业里面，在台湾真的碰到这个叫什么？碰到了就要去面对它，同不同意？碰到问题，第一要知道这个问题啊。这一点就是我对台湾最无。台湾的话，你在唱衰哦，到现在我可以讲，我是比台湾人任何人都想要期待台湾更好更强，因为我知道它绝对可以更好更强。那为什么没有更好更强？我最期待，我可以讲最期待，我感受最深。但是不是期待就可以更好，而是当期待没有办法完成的时候，听好，你要透过检讨的目的是什么？你知道吗？检讨的目的是把它问题找出来，同不同意？同不同意？那这个就是挑战的台湾美乐家，要求把问题找出来，叫你家，因为你都知道，只要问题出来找出来了，找到问题，其实问题已经解决了什么？一半的人，同不同意？当不知道问题是最恐怖的，当问题知道了，其实问题就解决一半了。那如果这是920会解决，当你问题知道的话，不是解决一半，我要给你一个非常有信心、安心的一个答案。当你问题找出来的时候，就是讲就解决全部了，不是一半啊，就全部了。所以关键是你是否可以找出您的问题。如果你找出来，你告诉我，魏老师，我这时候有不成我的问题这样，马上动机比球啊，加的好啊，每个都抽出来的好，真的你信，你要信，同不同意？这个议题同不同意？同意。那么没有问题的举手，真的，因为我刚刚讲的，我其实早就没有关系了，我跟你没有关系的。那这次是为了920而提请的有关系，不然今天来讲没有920，其实你就可以走，你就可以不用在这里，因为我们要做有意义的事情，而不是再破，生命没有意义，尤其是比我较侪为家先，自认为比我较侪为家先。无噶是讲话，我这老歹命，我这老辈啊，我跟你，没了做几条命，已经7月4了，我跟你这样听懂吗？不需要这样嘛，同不同意？大家不要把生命琢磨在这里，时间宝贵。我今天时间对我是最宝贵，对你来讲不宝贵了，你要笑脸啊，我觉得不要紧。希望很多人都告诉你要成功，所有个人对成功都告诉你有2个管道成功。第2个管道，你在这个你找的这个行业，我找这个，你去跟这个行业最成功的人怎样学习？有没有这句话？有没有？第一个说这个最成功的人家愿不愿意见你啊？比如说你投资巴菲特最成功吗？人家巴菲特愿不愿意教你而已，同不同意？对呀、你还要花钱去。各位啊，今年已经到达7000万是去年的，今年被标了，已经超过1亿了。今年被标了，又标了，明年要午餐的那个人，去年就是有一个有没有？我不把那照片，他跟他午餐，他带他的伙，他可以容许你带5个人一起跟巴菲特一样，是开7000万。每年讲听讲标起来，标到你啊，标一个以上，然后一个以上。
那你跟成功人在一起的话，你想写什么？你能够告诉我？那我急你去北干，北开嘛。我就很想要为什么开7000万？结果他讲说他想要怎么样呀？他想要怎么样呀？你有没有看到他的心得？因为你一定要发挥讲，你拢看蒙啥？你有没有了解啥？有没有？比如呢，你是发挥这个吃饭的话，你第一个急的想要问什么？你觉得你想要问什么？还7000万嘞，7000万嘞啊！趋势目标。第一个想要问什么？对不对？对不对？讲这本来他2-3天年了，第一个一定是这个东西嘛？有没有女儿还是？一定是这个东西嘛？未婚。你跟成功人有差距在看一件事情也好，生活的观念也好，有思维的时候落差嘛，同不同意？同不同意？对呀。比如你某个有股票，你干嘛呀？你是按他双股票，同不同意？伊的思维上，伊的当中上，同不同意？对呀。或者是看他身上有的。结果呢？你没有，同不同意？同不同意？这段时间，我跟各位这段时间你有多久，我就跟你多久。你跟魏老师在一起的时间，我不知道你有没有从这2个基础，你认为有的基础。你跟我在这段时间，我们共事才有意义嘛？同不同意？你觉得你有的基础，我给你什么？我给你的什么的思维，导致让你更上一层楼。应该多多少少有。你看，我跟台湾20年，我跟大陆的时间更短，我跟大陆的次数又更少到根本就没有碰到我的人，听好。连人都没有碰到，但是就碰到我这一次，比如我上礼拜我去非常有一个团队，湖南团队邀请我，因为他们办了一个旅游，执行总监的旅游了。湖南团队有大概他们将近有50-60个执行，但这次去了30几个执行，然后邀请我去丽江、大理，我去了。在旅游的过程中间，他们当然很喜欢说找一个空档，希望我跟他们座谈，什么都有。他们的目的我知道，我很清楚。那最关键是我旅游过程中间有时间，因为都是上课以下，那尤其大陆那根本就不可能，有私下是不可能。各位去大陆都知道，哇，你知道。那旅游总是我刚入社会嘛，说你大理啊、丽江啊、哪个地啊，才有办法去做一些个人的互动。我看办法，我比较懂的是33姐，33以及延伸出来的，快要上企业总监的，都企业总监了。对，那人陈辉，他那讲张迪是天问，张高一的是一个那种法规，还用企业总监，这种企业总监的。然后企业总监呢，当初你之前总监呢不抓住的，然后现在企业总监呢，同样的时间，你做了什么事情，发展什么事情，当企业总监。包括那张高一进来，小 D， 你现在就企业事业总监了，他当这样企业总监了，你看时间对他们有意义了，对你们有意义吗？你要去思维，你才珍惜时间，把握时间，变得让你自己有产值。我讲一个过程，其中有一个执行总监也蛮不错的，他说要攻企业总监，他特别来感谢我，不然是我真的一定要感谢你，感谢什么？你知道吗？我为什么要进来？看到什么，以及我进来让我进来哦，找他这样珍惜这次打的这个机会啊，以及他能够帮助他让他的朋友进来，特别要感谢我。我说感谢有什么？因为我不认识他，我一点都不认识他，他的名字
但是就因为有一个东西，不管是怎样，你有一个碟片，我无意中间听到的，那我可能说他进来，然后现在他进来要做美乐家，要引欢他的朋友进来，也用这个碟片的，以此类推，所以他我们这个第来回也，一共以执行，跟以演员执行来杀。就特别要感谢我那个碟片啊，你知道他讲的碟片吗？现在在台湾这个碟片已经是消失的无影。他说他听到我在谈，我有没有一个碟片叫大趋势？大未来就在美乐家，有没有这个碟片？没错，他跟我谈的就是因为他无意中间大概他的推荐人给了这个碟片，产生了他对于这个事业的理解，然后选择他到现在，因为这个团队其实都不入场，因为珊珊团队各位都知道，大概是最老的就珊珊了。罗一林在北京的时候回湖南的老家推荐了珊珊，到现在3年的团队，3、4年的团队，结果孕育了60个执行，那自身应该是已经是100了就是同样的3、4年，你看没有看到人，只看到碟片，那碟片里面有了。那有没有产生那种效果？很容易，完全是看你的一个那个谁。那到现在所有的美乐家，不管是边欧或者冰蜜，都是台湾做成的所有资料包碟片孕育的，没有一个他们做的，我没看到。他们做的也是因为我们碟片产生他的思维的。比如最近有在做的，天温很少做，最近有在做就是天温跟张超一命运团队有谁在做碟片？没有，就是天温以及张超一延伸到现在，透过碟片原来可以做到这样。其实简单的字眼，我20年前我就理解美乐事业简单的，但是我从台湾这几年中，尤其是后面这几年，看不出简单，因为大家越做越怎样，越不简单就对了。我也不要说复杂了、专业的什么，我就越不简单了，就越失掉那个第三特性。你知道我在几年前终于简单这个字眼又出来，你知道吗？我是在台湾看到。甚至台湾这5、6年，我从每个团队里，我都没有办法看到简单的，我都没有办法看到简单。说真的，不简单了。我是在大陆人看到简单到连我魏老师都羡慕的要死，连我，你做到我羡慕吗？因为我在大陆起来了，然后呢，起来不是成绩单，那个成绩单到现在也没有人赢过我，所以不可能用成绩单等一下那个女孩子你不要讲那个不是人那个不是人。等一下我再讲。那个人只是把美乐家做到更简单的而已，挺好，更简单的就赢了就赢了。听了，你就慢慢接近到我今天要讲的核心之中了。当这个核心讲出来的话，你不用两个听了。因为后来我从张超一也讲，我说北美的做美乐家，不还在做美乐家，所以做美乐家大家都偏紧，那我这个呢，他们比我成功，所以为什么我做？因为他们做美乐家跟我们做美乐家，他们比较简单，比较轻松的。我就真的是我服了他们了。我美乐家那人不做过呀。我就安尼做美乐家，人要轻松，
那怎么呢？不断的卫生力啊，然后因为有人做美乐家有没有大小机会有没有？有没有？那么做到那么亲力亲为啊！哦，那我那拖啦，那训练啦，做起来那个哇，人刚刚讲奇怪，美乐家那你看我的简单到哦，就是安尼两啊，就手摕一个啦，摕一个手机啊，哎呀，好羡慕的要死！我美乐家。美乐家你那个刷出来，那个打出来，那因为展现是当然，他们得利于的东西，想办法写下去哦，这是你的挑战。同样，大家都做也有美乐家事业，容不容易？他们前面加一个东西变成简单轻松，就互联网加，你把互联网加，你把它写下去。4年前我就感受到每这美乐家。我看到是轻松简单，所以我不必做。同时，我要做美乐家，我不必前面。纵使我互联网，我全世界领导者，互联网最差是我，连我最差的，我都要去改变跟什么接受，就这样。你看哦，我最差的。当你们都用智慧机的话，台湾只有一个用智障机，就是我。我是最晚的改成，因为智障机。有用到互联网吗？不可能吧！智障机怎么会用互联网？你是互联网最差，我到现在要传简讯我也不会，我只能收藏。我刚才讲，我智障在智慧机，我写2个公务啊，有没有？用到现在，收藏跟转化那个。施老师跟我，拜托你转化，你然后你在买什么这个什么心得啊？我就不要，我原版人转化出去，但是因为是我，所以特别拢变啊。你外挂，这是你很喜欢。我的文章被老师是我被老师转化嘛？我的文章被魏老师转化。你也用天问哦，转化的文章后边会写天问哦，从此问你就没名单的了。但是因为我的关系，他们就不敢把我当黑名单。养成我就不会了。但是我绝对认同，互联网加的美乐事业的发展，整个老师第一个，我答案就20个我再跟你讲。后来2年前就可以讲2年前，在这种容易讲，我们各位都知道嘛，我们看不起眼的都90后啊，张他是87的啊，是76年次的啊，他到现在也没有30岁啊。还没有满30岁啊，但是他企业总监的哦，有没有成功？有，走了。后来2年前，有2个人进来，挺好。那这2个人的背景，刚好这2个人背景，一个背景他是一个互联网的专家，一个叫做小邓，李深圳，你分到那个小邓。还有一个人转进来，叫6月份进来，叫做张思成，听说他是微商的，他们进来，那我跟天问怎么去面对这2个人？很好，差别，这是关键的时刻来。2年前，我跟天问做了一个，可以讲说是一个，不是试验，而是我很清楚，很知道这是关键的一个时刻来的。那不敢讲说把它当实验品的，但实验品也没关系，因为实验怎样成功啊，很容易。不容易，那你会讲说为什么？那老师，他为什么一真的这个人会走呀？这个人走啊，奇怪会走啊，像没人走都走啊。但为什么你不用原来的组织里面做实验？因为原来直接要做实验，还真的很什么很难。比如我现在最怕的话是这套模式，比如成功，我就这样，我最怕是把它又回波引来台湾的。因为台湾都是原来的组织嘛，很不容易。
很难很难很难。但是它因为它是新的，都没有接触，就一接触就讲到这里来讲，我要回到前提。我之前讲过，你要体会一句话。我之前讲过一个东西，很多人都这8、9年都跑进大陆抢占市场，不容易，太多了，这些人太多了，现在看到太多了，都想要去大陆拥有市场。没错，所有人问我说大陆市场绝对是很棒，但是呢，市场机会是给所有人拥有准备的。但这句话就很多人不知道，他到底要准备什么去大陆？大家准备好啊！我有时间、有钱、有技术、有能力，同不同意？你会想到什么用什么去大陆？你想一下啊，有人脉，同不同意？对，拢想呀，啊，拢拥有呀，能够三包，我爱就去，就冲。同样，魏老师也是从台湾去大陆，同不同意？但是我跟他们最大的不同，我再讲一遍，我跟他们最大的不同，产生为什么结果不同？听懂？我可以大家去大陆开发市场的话，的所有领导人用的时间最少的就是我，听懂？用的时间最少就是我，因为你可以最少就是我。前面1年2年比较多，但是真的弄公务赛，你都可以前面2年的一个乱情嘛，导致一个公务赛。但我不会否定前面2、3年，但是最后为什么我的市场最大？台湾为什么我的市场最大？我看看，大陆为什么很多人不会去探讨？不会去探讨。魏老师，你怎么会？你看大陆的市场比台湾大多了，听好。也就收入，如果收入7%，一半，拢是台湾的，同不同意？谢老师有一点智慧。你像我咧去大陆我就讲，你像我演企业级啊，我讲去，我企业级收入拢我哩。我老先一个去大陆去，你名台湾的，我名大陆的。谢老师讲，我不会，我名台湾的我会，你大陆的我哪那一直撵啊，一直撵啊！那我就预期，我大家做一下，大家知道？他知道我在说吗？时间拉长，就会看到真相跟合理化。给你时间，我讲一个，这是其中点的，你把这个一定要记起来。我跟所有人去大陆的唯一不同，也造成我拥有市场是最大的唯一不同，就是这个字眼。我很清楚，他们不清楚啦。大家都你提过题，大家都提。我魏老师去大陆，我不是我个人魏老师一个人去大陆，我很清楚，我在大陆我是带着什么去大陆？我之所以我现在回想，我之所以我有上去拥有大陆市场，是因为我是比有一个更厉害的系统。我跟别人，别人去大陆。他有带系统吗？我看管没有，听好没有？没有。那没有的前提是为什么？他是在台湾做，他做美乐家的时候，难道这个字眼没有在他的事业里面出来一个字眼吗？可见没有，可见没有了。
台湾做美乐家挺好，顶多从个人做到小组，小组做到团队的算，他的认同是认同到团队的算，他没有系统这两个字真的没有。国菜这国菜，台湾的这国菜。我在台湾有没有讲系统这两个字？有啊，有啊。可是讲每认为说啊，系统就是阮团队，阮啊，比如语言团队系统就是用呢，他还是认同语言团队。那第一代表你不会把团队讲起来，你只能用个人。你是语言的语言，你去大陆用什么？你能带语言去吗？没有，你这还是现成体嘛。那现在不管的第二呢，第二这样，公啊，常用推行，容不容易？但是有的东西是可以让你带的，是什么？系统。可见，我哋台湾讲这嘢，别讲嘅。哎呀，负责系统就是魏老师嚟嘅，这不菜，系统，我们最后。要挂他想听哦，所以就是听我的课，你没有办法当下就理解，没有办法，所以你要记。所以我才会，我任何的课我都会发笔记，笔记是给你记的，我知道。哦，有人笔记了，大概参加那个get掉，你get掉的话还是给你的，等到有一点点悟到的话，没 get掉，那听得懂，还听得懂。那个那都是不能，有笔记重不重要？他笔记是给你做什么样？你不可能当下很多东西搞不好没记，就赶快在过程中赶快记，回去整理记忆，然后去。那我讲我台湾拢有讲过，无可能靠员工拢去教大料，无教台湾，无可能拢教几十岁，因拢不到1/10哦，不到1/10。系统决定了一切，系统帮忙了一切，系统最伟大是取代了一切，用取代了一切。你做美乐家，如果从我准备带美乐家，我为什么说9月24日分水岭？分水在哪里？一切运作美乐家就是以这个为核心。你的人只是做什么？人只是做连结用的嘛？听好，连结一连结可以取代你。难怪的话，我5年前、6年前从张超一天问了，他们体会到一个叫做简单轻松了。我北美都没有。然后从2年前呢，然后有一个人2年前，我把他带来台湾，你们见过这个人吗？这个是现在是全世界美乐家里面最恐怖的一个人，叫张生才。很容易，他的记录应该没有人会破的。他用2年的时间，不然你可以用这样哦，你不得不服。所以我看到大陆我不得不服哦，连我都服了，因为他做的比我轻松，我服了。好，第二个，我从张师者他们团队里面看到一个东西，我不得不服，我都不得不服，我都不得不服。服的不是他现在的一个聘请，服的是真的，他把他美乐家这个事业变为大家会用事业中你都会传。但既然有办法闯啊，最符合总裁想要的美乐家了。你知道总裁要美乐家要什么样的美乐家？我告诉你，
你一听总裁的你做几年，你会听到总裁，你年会一定听到总的话，同不同意？总裁，你认为他哪一句话，你认为对你是？你这总裁一恭维哦，够等的，我一该哦，连你不能去，这种连你或者总几年哦，挑总裁来，我是台湾台中报伊人车，变去，一直是中央日报，然后这个公司总裁来，一直我把做广告位啊，看他要总几年啊，或者我老多伊人车是台中，听，你知吗？我伊人车人讲，伊人车讲，哎，你当时会干嘛？是安尼，咱就讲听讲，咱就一个演讲尔，一个晚会尔，啊，就几点到，几点出。你知影迄个晚会到几点到？到咱人咧规个会场哦，甲你处罚不然啦，就是一定总裁讲啊，你不用叫总裁落来啊。到咱早一点，你讲3点钟。台湾的公司也唔到总裁讲遮久，你能回答我想位置，但记者来出来有无？台前颁奖的通常有无？你怎么可以颁奖？那个我们总体的可以颁奖，总事啊，总体啊。我就是颁奖，我就拿到一个印章哦，我还记得蓝宝的那个，不是红宝，红宝是什么？红宝。你有没有听过总裁文章？有没有？有。就讲完。文章很多的，有几个重点我们可以去讲。第一个东西，总裁一直告诉我们，诚实这个字有没有？从他爸爸身上看到的一个字叫诚实。第二个字也是从爸爸身上看到的东西，做人爱诚实，做人爱努力，有没有？努力工作有没有？有。也因为这样，他诞生了美乐家。诞生了美乐家之后，终于在总坛打造美乐家。他打造的美乐家是要给这句话是总裁一直讲，要给平凡的小人物能够相信我这个舞台，然后用我这个舞台的一个力量，然后呢去跟外面竞争，能够圆你的梦。也就是这有个大是美乐家的平台是小人物，既然在美乐家可以成功了。就这一点，我不得不佩服baby团队，不得不，我佩服baby团队的佩服是因为 baby 创造了小人物在美乐家平台可以成功的最我看到的，其他第二个团队我看不到第二个团队，那么应该是台湾的。台湾一直10年前县长就有一个县长笑脸呢，笑脸你那留在台湾，有成功现在安家被委员一直打工，你进来那时候几岁？现在几岁？你告诉我。进来28笑脸呢，38，进来26笑脸的嘛，现在多少？36，38了，32上面0哦，你刚刚38岁是什么0？那中年。这丢脸！重点！前美乐家人，前美乐讲的少年组啊，第一的少年组啊，会讲谁？县长。县长。少年组1少年组县长之外，陆毅娟。可能我们台湾这10年，可能后继有没有发现一个很搞笑？他校园之后，他现在呢的 stop 啊，后边的人，他那个校园之后，你家，你美乐家这个舞台，有没有发现？有没有赞成？有。大了嘛哦，现在这个你会上来会哦。给这领老年组，一起带着把它看成老年组的话，因为如果按照这个年纪的话，那变成老年组的话，搞不好。有没有看到这个现象？再讲第二点哦，
这个团队里面看到一个很恐怖的东西，他这个东西绝对不是这个团队的任何人创造出来的。每个人都是不是有人比企业还企业的啦？这个都知道，他已经进入到什么全世界第一个人了，叫什么？企业是 CD 嘛，有没有？他已经 CD 到 CD 哦 ，CD 哦，第二个到 PD 了哦。你知道 PD 是什么情况吗？无法想象哦，无法想象 PD 的境界哦，包括他的收入，同不同意？同不同意？你能不能想象 CD 的收入啊？所以你一定要去记啊，因为一切的一切你会得到。听好哦，有一句话就给你了，比如你一定要先有这个想象就是先有这个东西，你才会达到这个东西哦。先有你才能够你要先有意，就是这也是秘密了。就是你一切的果都是因为你的想，你会想是你认为你可以得到，有没有？想那个，不是做白日梦哦。先有这个意见，收入也是一样。只不过2张3张新加坡在哪张？你是想，我就家己明仔只我是安尼啦，我意，我的收入。我的成绩好啦，没有，那呢，他有钱就是你，其实我就是想讲你破100万，我终于有一个原则啊，意见我的收入有没有破100万？有没有破100万？有。那你没有意，你就不可能意，听到？同不同意？同意。这几天听完我的课之后，重新哦。因为如果没有我的课，你回家想要译也不敢译的。你们认为我里面白日梦，但是听完之后，你一定会译，重新洗涤，重新整理，重新目标画出来，那重新怎么去达成？这2年的团队，那这个 baby 进来，跟小邓进来，那时候的我跟天凤就开始。因为那时候大陆的起来，比如包括张超毅啦、齐克啦、罗一鸣啦，还有都起来了。开始有一点乱了。这时候这2个人进来之后，我们想说一张白纸，干脆这么带，用怎么带，你知道吗？在整个的别人的过程中间，有2个字眼是决胜点，2个字眼。这2个字眼，我在台湾很少人有哪个团队的哪个人在论这2个字眼，没有。这2个字眼，终于我同样输出给大陆，是大陆人在论的第一个东西叫这个字眼。刚刚讲美乐家，刚刚拢是魏老师在讲的，但您跟他无关。然后，结果呢，大陆的人在做美乐家，启动经营动机，用这个字眼去启动了，还越来越多。叫什么？商业模式。商业模式会。基本上台湾的料哦，那种讲基本料，无把这种升华到。难道你不会讲吗？用商一个，第2个就是这个叫什么？阿伯，拢无，阿伯讲什么？阿伯讲系统，拢讲你多厉害，拢讲你。商模，我过来重新检验自己。您在美乐这段时间，你认识美乐家的商业模式吗？比如第一个，商模里面有2个，第一个是这样的一个，因为美乐家很难搞。你到底在做上面什么样？做上面扛贵的话，做上面所以我常常讲的，用国
用果来提出，让很多人知道美乐家这个商业模式跟安利不刚啊。所以我会说，美乐家这个商业模式果的话，有一句话，你们这句话会念吗？应该会念，就建构一群老顾客主动。对，购买消费开始没有办法把它练出来，而且练不能练完整的，你真的要把它加强。这句话太伟大了，这句话非常不容易。我们不可能再有这个机会，这是美乐家的商业模式了，他要理解这个商模就不容易。但是呢，我可以一想到我们打造之后，比如你上 SP 了，就是有500个老顾客产生了这样的一个行为，导致你有持续收入大概是10万块。还有一个商模，在商模里面有第二个，这一点来讲，我讲义。我曾经在我的讲义里面的经营起的认知，我说这个事业之所以会成长会大，是怎么大的？怎么大的？啊？对，不错，不是做大，是传大。有没有这个字眼？有啊，但是呢？摆了20年的台湾，对这句话，没有一个人来问我说：“魏老师，您定了1.5个人大后，我对这个字眼好像不是很了解，你们告诉我，你讲美乐家传大，不是做大，是什么意思？是什么意思？你讲什么？你现在那个什么？你要知道传。”为什么我想传达？什么意思？100，所以你们只有学没有问，学不懂也不问。那大部分都没有学，只是应付自己。因为在美乐家这领域，只是在吃的领域。我说吃的领域已经不够用了，要够用是希望能够到极致，甚至到物，有没有？有没有？为什么？因为你做半知，你是没有办法自觉，那自觉的话才会产生一个行为，什么行为？这个领域才会有，在这个领域不可能哦。就是我刚刚一开始讲，为什么很多人碰到美乐家，为什么不会去做一个行为？什么行为？改变的行为，改变。如果他没有改变，我认为他对美乐家都是这个地方了，我不能接了，我不会，就是他吃你了，那吃又吃其然，又不知所以然，说你吃还半知，因为自觉才会，公司面的动能来自于改变，那什么时候才会产生你改变？是自觉。其实今天的这一堂课，其实是对某些人应该是最后讲。有些有参加20会再见一次，但是见一次不见得就会见下去。我们那当下，因为我其实500个里面搞不好会有50个到100个，我们就成立这样的一个完全不一样的美乐家的一个议题。最长，我曾经也在这里诠释说，美乐家的发展，这是结果。也按照发电的，就是这样，按照发电的，我曾用举例，因为这样在举例也发电也在多，企业也在多，就是刚刚举例也商业模式等于比同7-11、麦当劳、Starbucks的商业模式，同不同意？
你也听，你也感觉你也无啥了解，你也无啥了解Starbucks、麦当劳，对吧？你应该来问我，老师，很多人讲每日交换店看到看这差不多，包括我为什么曾经做了一个，将来你将来有话也不好，你有话也几千年，我曾经用了这个乘以这个，如果东西那等于500，有没有？我曾经这样，有没有？那这个时候，比如你有20家分店。如果每个分店的基本顾客有25个，就500这样啊。所以你1000就简单啊，1000你就加是第4张啊，加个第1000啊，你来个2000就简单啊，加个分店以此类推，这以上，这有分店啊，分店跟你每来讲有总监啊，你就以此类推啊，所以你就啥加条的话，就发展总监啊，你不是更加扩大，你是更加扩大，你总量来接啊。就是像麦当劳，他不是把一家店变得很大店啊，他一家店还是基本上这个7分的这个1万店呀。为什么营业有亏钱不要钱的？就是因为有5000间店嘛，是5000间店，不是光1间店，营业有做这个呀。你现在听懂吗？第一个模式怎样呢？那这个模式像画饼呢，像专招，你告诉我，按照这个模式的，你说了解这个模式像我发现了，是东湾人还是西湾人？你讲东湾人啊？我在店面是东湾人和西湾人发展这一套商业模式，其实是西湾，不可能中国人发明的。这种成功性突然开始真的有中国人用他的产业里面开始跟着这种模式，但是到目前全世界发展最成功的是西湾人，同不同意？同不同意？你知道麦当劳有几家吗？10多万家，弄不一样两天的啦。那现在发展个想落就是7分的我台湾的话，那台湾的7分的啊有美国的啦。你高新建创造7分的嘛，那边的你也懂得怎样？你找到尾啊，原创就是美国嘛，所以你啊美国做代理团啊，你这是了解？代理台湾的7那里，讲到美国，其实这个就延伸到关键来了。各位领导，我叫别人了，这西式的，这中式的。一直对，就是你要看懂美乐家的商业模式，它的果上发展。就我不知道你看懂美乐家的商模，有没有看懂到也发电？请问美乐家发电是西式的中式？你觉得西式或中式？西式。同意的举手。那认为是中式的举手。中式的。中式的哈，中国是没关系哈。啊，情况下。中式的发展，我要给各位答案，你就把它绝对是西式的，就是这一套。我说美乐家的发展完全跟麦当劳、7-Eleven或者是Starbucks完全的发展效应一模一样，听好，可不知你要去理解它。好，西式之所以能够把这样的一个商业模式产业成功，最关键是什么？最关键的是什么？听好。对。听好。最难的是什么？复制。中式最难的时候，比如中式弄一个餐厅，中式开一个餐厅，最难的是什么？你刚刚你开餐厅，你中餐厅啊，最挑战的是什么？你觉得最挑战的是什么？烤饼。投资还有口味。请问开一个中式店的要把这个有钱店，那大家想象哦。请问他要成功，请问要不要条件？要不要能力？一定要的。你想，开个泡红茶，一定你得是的这条件能力。要不要基本功夫？基本功夫就讲讲，要不要工作？要不要？要。那你没有考虑到什么？你告诉我，开一家店，开店哦，开店成功，